这个东西刚刚我有提到，我自己很常用，在家里我最常用的就是整理照片。PhotoStation 就是一个我的个人私人云端相簿。可能有人会问了，云端相簿不是有很多公有的吗？那跟我们的 NAS 上的云端相簿有什么差别？跟大家讲一个故事。在好多年前，我还是学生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没有 FB。不过呢，台湾那时候有一个很有名的网站，它叫什么？无名小站。我想大家在使用 FB 之前，多多少少都有听过或者使用过无名小站。它在台湾是一个很成功的案例。它所提供的相簿功能非常方便，随时上传，随时分享。不过呢，在我使用一阵子过后，问题来了。第一，它的空间有限，它只提供了少少的空间，并且有广告。不过呢，因为我常常出去玩，学生的时候办活动，很多活动的照片。另外，我女朋友，大家也知道，小女生每次都喜欢拍照，出去玩也要拍照，吃个饭也要拍照，等公车也要拍照，甚至睡觉前也要拍张照。某一天她感冒，我跟她讲说：“你快去看医生。”她说：“不行，我很累，我要在家里休息。”不过呢，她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？绝对不是睡觉，戴着口罩先拍张照再说。这么多照片，马上空间又不够用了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开始缴钱了，1年1000多块的金卡会员，空间问题解决了。接下来，大家有没有考虑到公有云端、隐私性、安全性的问题？无名小站它虽然是一个很成功的案例，不过同样的，它毁了很多人的人生。多少的人因为无名小站，他的一辈子就留下了污点。大家只要在 Google 上面打上无名小站外流，就会看到很多的资讯列出来，看到很多奇奇怪怪的照片。很遗憾，那些女孩、那些女生，她们把一些比较隐私、比较私密的照片放在无名，结果不知道为什么照片全部都流出来了。多少的小模、即将出道的艺人，因为这样子，职业生涯毁于一旦。隐私性、安全性。大家不会担心吗？如果你用的是私有云端的话，你不用担心无名小站内部的员工，或是各个我们的员工有办法看到你的资料，因为那个 NAS 是你自己拥有的，你有最高的权限，只要你不开放，别人都看不到你的东西。另外，最后还有一个问题，这个问题让我自己本人也非常不高兴。怎么说呢？无名小站虽然在当年如日中天的时候卖给雅虎，俨然就是一个非常成功的商业案例。不过就在前几个月，雅虎已经发表了声明，它即将要刺死无名小站。在今年底前，无名小站就要被关站了，它要停止这个服务。那这时候我就想，我缴5、6年的会员费，它会退给我吗？想必当然是不会。另外，我接下来还要烦恼。我在无名小站上面那么多的照片，我要如何把它备份出来？我要花多少的时间？如果我当初选择的是 QNAP NAS， 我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，因为这些空间是我的，我没有把我的资料放在别人家里。讲了这么多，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看看 PhotoStation 现在提供了哪些新的功能，让大家使用起来更便利。首先，相片墙，大家在一般登录到 NAS 的时候，可能会看到我们的 NAS 登录画面简单大方，在商业用途上很适合。不过像是我呢，个人私底下稍微高调一点，我的 NAS 我觉得那样子好像有点无趣。我需要的是一个可以展现我个人风格的地方。这时候呢，只要透过相片墙，你就可以看到。另外，虚拟相簿，透过虚拟相簿的话，它可以带给我们整理资料的方便性。我们在整理相簿的时候，像传统的相本，你照片只有1张，但是呢，
你要怎么把它做分类？如果透过虚拟相簿，我可以把一张相片放在不同的相本里，依照不同的需求，但是却不用占用我的空间，也不会占用我的太多的时间，因为它是以一个虚拟的方式来执行的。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直接透过虚拟的分享给不同的朋友，依照不同的目的。再来，我们所提供的智慧相簿功能，它可以很自动的替大家管理照片。有在摄影的人都知道，随着你时间，照片越来越多，管理还有整理都是一个麻烦，你需要花很多的时间、很多的心力在上面。但是呢，透过智慧相簿，我们可以让你们设定你们想要的条件，让 NAS 来自动替你们做整理，依照不同的目的、不同的需求。另外，我们也可以在照片上直接标记你的地点，透过地图，很方便的检视到我们去过哪些地方，在哪些地方留下纪念。你不用再去回想说这张照片是在哪里拍的。另外，我们现在也提供了 Facebook 的分享，使用 Facebook 的账号就可以直接登录，很简单，很方便。现在就让我们来直接看一下。我想我们还是先看一下投影片好了。不好意思，刚刚中午吃饭的时候呢，因为太多人想要挤来看我们的东西，不小心把线给踢掉了。我想大家不用那么急。如果大家想要对我们 NAS 有更深入的了解的话，我们的左右两旁都有 demo set， 后面也有各个 station， 会有我们专业的负责人替你们做解说、做讲解。有任何的需求，有任何的想要了解的部分，都会有人替你们做解释，更深入的了解。让你们在跟客户或者是在使用上的时候有问题的话，在这边了解过后，帮助你们做推销。客户也会很希望了解我们更多的产品内容。那借由这个发表会，我们也希望可以把我们的东西推广给大家，让大家了解我们的产品过后，进而帮助你们，不管是在推广上或者是在生意上，可以达到双方的合作。好，没关系，这个地方我们等一下在后面一起 demo， 我这个地方继续下去。除了照片的部分呢，刚刚提到了，我个人在家里最常看的是什么？看影集。常常现在有不同流行的影集，不管是之前的《兰陵王》，还是前阵子的《半泽直树》，我都可以透过我们的 NAS 做下载、做观看。Download Station、APK 都是透过本机下载。不同的管道、不同的影片，全部都挤到 NAS 里面去。同样的问题来了，东西一多，管理起来就麻烦。所以我们提供了全新的 Video Station Pro， 协助各位在管理影片上整理档案更加的方便。透过我们 NAS， 透过 Video Station Pro， 你可以很轻松的分类影片，依照不同的资料夹指定它的分类，或者是可以透过手动的更改来更改它的分类。同样，它并不会移动你实体档案的位置。再来呢，我们可以在影片上做相关的标记，不管是文字的，或者是颜色，或者是透过喜好等级。比如说，恐怖片，我给它标红色；爱情片，我给它标蓝色；其他影片我给它标黄色，并且给它打上不同的星星。通过这些标记，我们的智慧收藏功能呢，它可以自动的替你整理你的影集。只要定好条件，设定好后，我们的相本，它就会把你所指定的条件给收藏起来，成了一本一本的不同的分类。往后你在观看的时候就更方便，也不需要花时间在上面整理。另外，居然都买了 NAS 了，自己用有点可惜。下载这么多影片，自己看完，想要跟好朋友分享，想要跟他们聊天，他们说我还没有看过哎，很简单，透过我们的 NAS，可以用电子邮件
可以用社群网站直接分享给他，并且透过线上直播，直接点击后就可以播放。你的朋友一定会很感谢你，因为你把你的快乐分享给他。